用无菌的方式把它打开，里面会有这个垃圾袋，不过通常我们习惯另外用，这个就留着，不然太浪费了。你要用也可以，无菌手套一下用。那我们无菌的方式打开四个角落，所以理论上四个角落就是不要尽量不要去碰它，中间为无菌区域。那第一个是我们空针的针头一定要保留起来，那等一下要丢到这个针尖头，基本上从龟头的地方就是慢慢再往外消，标准来讲就是最好到内侧，然后到这个耻骨的部分。那我个人是习惯挤在手上，操作起来比较方便迅速。那我们先把锋利先准备好，就是我刚刚讲的，这边还有一层可以再打开，不要。可以用这个纱布来做辅助，这样才摩擦力比较高，不会随便抓就薄掉。垂直 pinet， 那这个模具本身阻力比较大，所以有时候放会跟真人比起来没有这么的顺。那男生的话，因为尿道比较长，我们通常都会放到几乎快全部没入。女生的话，其实大概放一半就可以，就可以打水球。痕迹明显的这一边反而不好撕，不明显的这一边比较好撕。